天宇姐，她怎么走了呀？人家没相中你。哎呀，你看你这乱七八糟的，也不知道收拾收拾。我先走了。还没相中我，哼，就好像我相中你似的，瘦的跟麻杆子一样，光长个头，不长脑子，哼，一看就没头脑，你跟我配不上了，哼。你听见他刚才说啥没？还没相中我。你瞅瞅他那个样子，多邋遢，就那个熊样，谁能看得上他？真是的。别生气，我明天再给你介绍一个。还有啊？那当然。干就完了，干就完了，干出个未来，让梦想开花。当然没有啊。前面就是，我偷偷告诉你啊，他家条件还不错，而且人还特别勤奋，那就好。干就完了，干就完了。哟，甜甜姐，你怎么过来了？我给你介绍一个对象，这是我闺蜜徐建国。啊，你好，你好，甜甜姐，改天我请你吃饭。吃饭就不必了，只要你俩能对上眼，吃不吃饭都无所谓啊。我也有事，我就先走了，你俩聊着。甜甜姐，你慢走，落我这边去。好，知道了。你好，请坐。谢谢。啊，你就是何有理啊？对，我就是何有理。你有房吗？有，我有两间大老房，还有三间大草房。草房？草房你都不知道吗？不知道，就是用草和泥搅和在一起糊出来的那种草房，李俊你应该见过吧？就类似于那种。哦，这样啊。嗯，那你有车吗？有。那你车加什么汽油啊？我车不加油。哦，那是用电的还是那个汽油混用的？不用电也不用油，百公里只需要200大米饭。什么车呀？还有纳米饭？就是28大杠，脚一蹬就能走，前后两个轱辘，行动方便，超堵车。那你这上个集市买个啥东西也不方便啊？很方便的，随走随停，来去自如。如果咱们俩能在一起的话，我骑着28大杠驮着你，你坐在大杠上，我搂着你，咱俩一起骑。或者你坐到后架子上，你搂着我的小蛮腰，我载着你，一起看日出日落，田园风光啊，这场景多美啊！何况就是现在也没人骑那种车了呀。咱们这不是为了低碳环保吗？说实话，我对物上的东西没什么太多的要求，刚才那些问题都是我妈让我问的。我就说嘛，看你也不像那种人啊。你看你这姑娘长得多清秀，身材还这么高挑。其实我不太注重一个人的外表，我觉得两个人要聊得来。对对对，两个人啊要聊得来才行。我说说我的兴趣爱好吧。你说吧。我喜欢看电影。我也喜欢看电影，最近新上的那个电影啊叫什么《妇女者联盟》，特别好看。还有《美国村长》，我都看过。啊，那是复仇者联盟和美国队长。不好意思，我记错了，看的太多了，都盯不住了。我还喜欢唱歌。我也喜欢唱歌。我还是从前那个帅哥，没有一丝丝变丑。好，我知道了。我还喜欢跳舞。跳舞好呀，我也喜欢跳，而且我跳的还贼棒。那你给我来一段呗。哎，这几天脚崴了，跳不动。我一般跳的都是劲舞、爆舞。前几天啊，我新创作了一首劲爆之舞。在刻苦练习的时候，不小心把脚给崴了。没有脱臼啊？啊，差一点。看来你很有才华。我喜欢男人。我也喜欢男人。不对，口误口误。我喜欢女人，不喜欢男人。我感觉吧，咱们俩有点不太合适，我还有工作要忙，我就先走了啊，不好意思。你看不上就直接说看。
心破戒口。哎呀，我就这种性格呀。哎呦，找个对象太难了。哎，算卦算卦，十元一卦，算姻缘，算事业，算生死，不灵不要钱，不中也不要钱。算卦算卦，十元一卦。哎，老妹儿，来算一卦。哦，十元一卦，不灵不要钱。哎呦我的妈呀，吓我一跳！谁呀？这三卦哈的。我女弟子。关门女弟子呀？关毛的门？到底要算什么？赶紧的。心气还挺大，给我算算姻缘和财运。算姻缘，算财运，先看你的手相。啊哎，不对，男左女右。好。怎么啦？哎呀！大师，到底怎么了？你倒说话呀！我散光，看不清。我的妈呀！我以为你怎么了呢？原来是近视眼儿啊！零下好几百度呢，但是钱多少呀？还能看清。大师，你这眼神不好，还能出来算卦呀？这能算明白吗？莫慌，莫慌，好好拜吧。哎呦我的妈呀！哎呀，怎么了？有了。大师，你可别瞎说，有什么了？人家还没结婚呢，那能有还没有呢？大师是说你要有一个好事要发生了。嗯，哦，这吓死我了！我寻思这点事还能算出来呀？什么好事啊？大师，你会被老板开除。这也算是好事？这也是事儿啊！大师，你到底会不会算呀？要是不会算，我能跟他十来年吗？那你倒是好好说算呀，别阴阳怪气的。你要算姻缘是吧？是呀。天灵地灵灵，左青龙右白虎，中间蒙个小猪猪，来了。什么来了？有个兵哥。哎呦我的妈！这倒是算得挺对呀、我就喜欢兵哥哥，从小的梦想就是长大以后嫁个兵哥哥。跟你擦肩而过，没处上。没处上？哼，你这不是白说了吗？你说点有准的行不行啊？说点有准的啊。明日子时买个音响，带重低音的。我让你给我算命，你让我去购物啊？还子时？你半夜十二点出去买音响啊？我的意思是让你听听歌曲，忘却烦恼。忘却什么烦恼啊？大师呀，你能不能来点靠谱的呀？啊，就点靠谱的啊。天灵灵地灵灵，左青龙右白虎。别唱了，快点吧。要靠谱的啊。来了，去饭店。这跟饭店有什么关系啊？菜谱、食谱靠谱。这叫靠谱啊？你出来算命还出来气人的呀？莫慌莫慌，菜谱食谱如果不够的话，你可以去钢琴补习班，那有琴谱。哎，就在那前面。哎，老师教的特别好，特别靠谱。哎呀，你是出来推销的吧？就你这样还出来算命？糊弄傻子呢吧？哎呦，什么玩意儿？就你这样，就是个骗子！你不别人看见你，滚！你瞅啥呀？上去扁他呀，把他给我扁扁！站住！